有朋友打电话跟我说啊，说他这个症状主要就是晚上上厕所很多。实际上上厕所很多这个问题呢，应该叫做夜尿症，也叫夜尿频繁。这个问题呢，往往在一些重度的睡眠呼吸暂停患者里面会有。它为什么呢？实际上这个问题啊，我自己过去也是有的，就是说，因为你睡眠呼吸暂停，导致身体缺氧，导致肾的内皮细胞有损伤。肾有一个功能叫做浓缩功能，它浓缩功能实际上就是把你的水分、你的尿液浓缩到一定程度，然后给大脑一个信号排出去。但是如果说肾的内皮细胞损伤导致肾浓缩功能有下降的话，它的这个功能是紊乱的，它紊乱到你尿液并不是很多，它就给大脑一个信号上厕所，导致频繁的夜间上厕所，这是其中之一的一个原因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，他也说导致这个心房利钠比较多。心房利钠是一种化学物质，你可以理解为利钠就是利于排尿，因为排尿实际上就是我们要排出去钠元素，可以导致这个，因为你有胸腹压，胸腹压会导致身体的化学水平发生变化，这两个原因共同导致夜尿症。那么戴了呼吸机以后呢，夜尿症这个问题会明显的改善。这个我们有很多用户实际上戴呼吸机之前是频繁的上厕所，2到3趟厕所，如果戴了呼吸机之后呢，会减到1趟，甚至就是一觉睡到天亮。你要知道，一觉睡到天亮是非常爽的感觉。戴了呼吸机，这个问题马上就解决掉了。特别是在30-40岁的用户群体里面，这个问题排除掉前列腺的问题，大概率就是睡眠呼吸暂停导致的。戴呼吸机会收到非常好的效果。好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